今天咱们来聊 Fullcom F22系列的这个全景相机的快拆套件。大家应该也发现了，在咱们整个的系列视频里面，唯独缺了那么几集。实际上这是事先就为了这些特殊配件而准备的。因为 Fullcom F22并没有一次性的发布完整的生态，而我本人是知道这个完整的生态到底包含哪些部分的，所以咱们今天呢就把这一集补上，给大家一起深入聊一聊。叫 F22全景相机的快拆套件。那为了让大家更深入的理解这个套件设计的它的用意，我们会对比着去讲 F22这个螺纹转接套件。其实它们在外观上看起来非常非常像，实际上它们的这个设计的出发点和解决的问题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是全景相机的快拆，这个是 F22经典螺纹快拆。那在这个全景相机的快拆里面呢，它会随机附赠一个扳手。这个扳手呢是小隼的比较经典的那个像钻石形状的扳手。这个扳手你不仅可以挂在钥匙上，还可以放在你的磁铁上。因为这个 F22全景快拆没有阿莱定位的这个螺孔，所以这里面就没有再给你配送那个螺丝刀以及那个阿莱定位的电柱。如果我们仅仅看外观上的区别的话，我相信你应该一眼就能看出来了。那么它们最大的不同在于二者的这个宽度是不一样的。全景相机的快拆，它最早其实并不是 F22，而是一个全新的系列，叫 F18。但是 F18单独呢为全景相机独辟蹊径，那就不太合适，所以呢就干脆把它归到 F22里面。F22呢它是标准的22毫米乘22毫米的方形的，而对于全景相机来说，你需要把这个底部的面积做得尽可能的狭窄和细长，所以它就保留了一侧是22，而另一侧呢把长度缩短至了18毫米。所以呢，这个就是为什么一开始把它叫做 F18 的原因。他们一些设计的语言也是完全一致的，但是底部的话就有所不同。因为这个是为了全景相机的快拆而设计的，而全景相机很多时候是用到这样的自拍杆的。因为我们知道全景相机必不可少就是隐形自拍杆，而隐形自拍杆是不需要做阿莱定位的，所以它底部就只留了一个4mm螺丝孔。它锁紧方式上和 F22呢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你可以理解为它们的锁紧的机制是一致的。但是但是整体的这个操控体验上是不一样的。F22这个螺纹的标准套件呢，它是一个比较经典的结构，是只能从这一侧进入，只能从这一侧去进入。那么从这一侧呢是进不来的，但是呢你可以去四向任意的去进入，就是它不分方向，但是它插入的这个选择角度是固定的，这是 F22的特点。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再看 F18的特点啊，那么它既可以沿着箭头的方向进入，那么也可以从另外一侧进入，也就是说，对于这个全景快拆来说，它的安装是完全不用区分方向的，就是你正反都可以，它就可以对于全景相机实现一个完全的盲操，而这一点是 F22所不具备的，所以呢，这是一个很小的区别但是这样做的话，它的这个特点就是说，因为全景相机整体上都比较轻，所以它可以完全只用这个顶柱的这个位置，就是这个半圆形顶柱的位置来进行。从正面去看的话，它们包括整个的这个防滑的纹路的设计都是一致的，但是在底部去看的话，你就能看出来这个端倪了。F22呢是一个四向式的设计，所以呢，它对于整个的就是插入的时候有一个导向的设计在这里，就决定了它只能从这个方向进入。而这个全景的快拆底部呢，实际上它特别像这个套件，就是 Fullcom 系列里面还有这个3卡位和5点位的那个军舰头，就是改装兔笼去用的。那么它就是双向式的，为什么它可以双向式设计呢？就是因为它的两侧都是一个导向式的机构，也就是你不论从哪侧去插入，它都可以触发这个簧片去运动，从而让这个快装夹座让它精准的去卡在中间的这个凹陷的位置，来是这样实现的。所以这是为什么它是不分正反的，你从一侧正装反装都可以，你从另外一侧正装反装也可以，这就是它的一个设计的精妙之处。所以这个是全景相机的快拆与经典的 F22螺纹套件所最大的不同，但是它从主体的设计语言或加工的品质以及设计的原理上实际上是一致的，只是它们解决的应用场景、解决的实际问题是不同的。那么相信通过今天这个介绍啊，应该会让你去认识和了解它的这个基本的使用。那究竟全景相机的快拆能否做到完全隐形呢？这里呢，我也顺道拿出我这生活中比较常用的几款这个全景相机这么几款。
大概有5款吧。那这个大家一看就明白了。首先我们来讲这个 Insta302S 1英寸，这个不必多说了，这个肯定是隐形的，因为它的底部非常大，因为这个相机很厚。实际上对于1英寸的这个全景的徕卡的模组，如果你用经典的 F22，实际上可能会更合适，因为它更大一些，它这个固定的这个面积更大一些，所以呢，这个对于1英寸的徕卡的这个设计，1英寸徕卡全景的设计，你用经典的 F22和用这个全景快拆二者都是可以的，都是没问题的。而对于这个之前的 Insta360的 ONE-X2，ONE-X2实际上是相对来说比较苛刻的一个相机，因为它很薄，如果用 F22的话呢，咱们之前也测试过，就是在一些特殊的拼接参数的加持下是可以完全隐形的，但它物理上实际上会稍稍多出来一点。实际上最早 F18或者叫全景快拆设计的时候，也就是为了解决 ONE-X2的问题，尤其是 ONE-X 比 ONE-X2还要更薄一些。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它是一个完全物理上是一个隐形状态，因为 F18这个18的宽度和 ONE-X2 底部的宽度刚好是吻合的，所以它即使是在这个如此轻薄的 ONE-X2上，也是一个完全隐形的一个设计。那实际上在整个全景相机设计里面，还有一些更加极限的设计，你比如说理光的，因为理光的这个光学设计可以让他们的相机做得非常非常的轻薄，这是 C-X。那么 C-X 呢，我们再看看，在 C-X 上，它也是一个完全隐形的存在。那既然 C-X 能够隐形，那么 C-Z1 也不例外了。C-Z1 也是一个双1英寸的这个相机，你看这个光学设计应该说更加的这个极致。它的底部同样也是可以的，就是我们以这个方向去装，它一定是隐形的；以这个方向去装，它也是隐形的，因为 C-Z1 的底部是相对来说比较宽的。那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我非常喜欢的相机，也是咱们 B 站上很少有人去深入去聊的，就是酷看 8K。酷看 8K 能拍 8K 的这个视频和照片，这是在2022年今天呢也依然无出其右。那么它的底部也是 OK 的，就是你横装、竖着装，它都是完全隐形的。所以对于酷看 8K 来说，那么小隼的这个 F22的全景快拆也是非常完美的存在。所以以上你看，我们枚举了这么现在市面上比较常见的5个全景相机的这个设计，应该说无一例外的都做到了完美的隐形。所以说这个快拆的设计，它虽然很小，但是它解决的问题很多，而且呢这个设计的出发点是非常与众不同的。这个全景快拆和 F22快拆能否这个互相兼容？答案是肯定的，因为它们有相同的这个锁紧原理。所以呢，对于全景的这个底座，你用 F22的话，你只要按照箭头的方向去插入，那么它一定是可以用的，它一定是能用的。但是你反着插入是不行的，因为这个是和快装板的设计相关。那如果你用这个全景快拆，用经典的 F22底座，它也是适用的，只不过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底座比这个板要稍稍的宽那么一点点，它在双侧、两侧都可以插入，所以它的这个交互体验、设计体验上和这个3点位、5点位的这个，就是我们扩展那个兔笼的那个军舰头的设计，它的操控体验是完全一致的。说到这个全景相机的快拆啊，就是市面上除了 F22以外，还有一些其他的专门为全景相机而定制设计的快拆。这里面最经典的，应该说最精彩的就是 Insta360的官方这快拆了。它实际上是在幽兰子那个蜂鸟快拆上做了一些改良。这个是 Insta360最早给车载系统做的快拆，它是在这个蜂鸟的那个结构上做了优化，整个的是做加长变窄，把它做成一个定制化的一个蜂鸟的接口。它和原生的蜂鸟之间是不兼容的，但是它对于全景相机的适配性却很好。那么它的这个特点呢，整体上它比这个 Falcom 的这个设计要更重一些，它的功能性会更多。底部不光有1/4，还有折叠式的这个 GoPro 接口。但它安装方式上的话，它是单向安装的，它是基于微型卡扣的方式进行安装的。所以从这点原理上来说，它和 F22有本质的不同。所以它是不能正反插的，你一定不能插错，你反插一定是进不去的。所以它的这个操控的体验上，操控的这个很爽的这个程度上，和 F22是有差距的。而且呢，从整体的这个尺寸上，大家也可以看出来。实际上 F22的这个它的这个锁紧这个机构的设计啊，就让它整体做的非常的小巧。Insta360这个快拆会比 Falcom 呢，大概会还更薄了，大概有0.1个毫米，大家不约而同的就选择了18毫米作为一个黄金的尺寸。那么 Insta360这个是通过底部增加接触面积，
要实现它一个比较紧的固定的但是这个紧的固定需要你用一个比较特殊的螺丝刀去锁紧，因为这里开口是比较小的。而 Falcom 的话呢，它用的是这样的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材质，这个材质通过协调纹的纹理，那么既可以让你锁紧非常的牢固，同时呢还不会破坏相机的底部。应该说从这个材料工艺的先进性上来说，F22是占在上风的。那这个就是这两种快拆之间的这个区别。那么我相信呢，就是用全景相机的用户还有相当一部分是用蜂鸟的。那么蜂鸟和这个实际上是等效的设计，只是在尺寸上处理的有所不同。那么蜂鸟比它更宽，所以蜂鸟那个全景的像那个快拆在 One X2 上它有些情况下是做不到完美的隐形的，而这两个在 One X2 和 Theta X 上，那么都可以无一例外的实现完美的隐形。所以呢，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就是不光给大家介绍了Falcom 这个全景的这个快拆的模组，全景相机的快拆套件，那么同时咱们还对比了它和经典的螺纹快拆，以及它和市面上专门对于全景相机的而设计的这种快拆结构，那么希望可以帮助你去全面深入的去了解 Falcom 的这套快拆生态。那么我也非常开心能够看到一个更加完整的 Falcom 的快拆生态正在逐渐的浮出水面，并且变得更加的强大。那如果你觉得这视频还不错，千万不要忘了点赞、转发3连。咱们下期视频再见。